欢迎收看本节目，我是主持人圆圆。近日，知名女星小松菜奈坚田将辉结婚喜讯被曝光，两人这一次直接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了署名手写信官宣此消息，看起来态度相当诚恳。随后日媒也在社交平台上公开发布了新闻，证实了两人已经结婚的消息。男方今年28岁，女方25岁，在娱乐圈中算是一对比较年轻的明星夫妻，在事业上升期就官宣结婚消息，属实是令人有些出乎意料。早在今年6月时，两人就曾经被爆出已经同居的消息，并被有人爆料两人是以结婚为前提在交往中。至于同居新闻为何传出，是有记者拍到坚田将辉从一间公寓出来进入了车内，之后小松菜奈也走出了这间公寓。随后小松菜奈和坚田将辉还曾多次被拍到私下同框照，感情看起来相当稳定。据坚田将辉的朋友透露，是男方先对女方动情，会跟朋友夸赞小松有多可爱，两人正式确定恋爱关系是在合作电影《现实》成为恋人后，两人还和朋友们一起举办了派对庆祝，将这份喜悦第一时间分享，大大方方毫不遮掩。据悉，两人第一次合作是在2016年的《溺水小刀》，讲述了少女模特夏芽在乡下与同龄人阿航，二人互相吸引，共同经历挫折与重生的爱情故事。当时这部剧反响很火，浪漫绚烂而纯美，网友们纷纷表示上头好磕，谁能想到大家磕的 CP 最终成真了呢？无论是从事业成就、五官颜值，亦或者性格爱好来思考，小松菜奈和坚田将辉都是直接配一脸，完全就是漫画中的完美恋人。祝福两人喜结连理，成为彼此忠诚的夫妻，希望真挚的爱千万不要被婚姻生活消磨。祝福啊，点赞了吗？关注了吗？谢谢。